新北市新闻记者职业工会年度拜会交流列车来到新庄警分局拜会分局长林温柔，黄理事长借此也分享工会成立2年多来，在顾问以及会员的力挺之下，积极投入关怀弱势公益活动，而分局长也给予高度的肯定。新北市新闻记者职业工会年度拜会交流列车这次来到新庄警分局，工会理事长黄春山协同干部等一行人特地拜会分局长林温柔，并受到热情接待。黄理事长借此分享工会成立2年多以来，在顾问及会员力挺之下，积极投入关怀弱势公益活动，尤其对警察同仁在维护社会治安、交通安全的正能量报道，可说是最实质上的精神鼓励，更获得分局长高度肯定。感谢我们新北市记者职业工会的一些好朋友来拜访我们新庄分局，那也感谢记者工会这边对于这些慈善也好，对鼓励这些弱势都相当的一个出力。那我们新北市警察局新庄分局对于记者工会对于我们的执勤也好，交通还有治安的维护所做出的努力，也跟我们来宣导来这个让我们同仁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受到鼓舞，对此来表示我们新庄分局对于记者工会的一个谢意。看到媒体来访，分局长把握机会说明运用科技办案，守护市民居住生活安全。黄春山则称赞林温柔是一位非常优秀的分局长，并祝福他未来官运能够更上一层楼。很高兴来到新庄分局拜访我认识一种最尊敬的温柔分局长。那么除了高度肯定我们分局长领导的新庄治安团队在治安上的维护，那么在此虎年也要祝福我们分局长能够早日荣升此外也要祝我们新庄分局的所有同仁虎年行大运，身体健康，平安祥和。此外，分局长还热情介绍他善加运用空间，在警分局所精心布置的这条艺文走廊，希望让同仁疏解工作压力。而工会干部也透过这次的拜会行程，对波利士大人在执勤任务的甘苦有更进一步的认识及了解。记者黄佑贤新庄报道。